大家好，我是彩虹，今天分享个济南名吃把子肉最好吃的做法。想要好吃，注意步骤不能错，肥而不腻，软糯入味，比红烧肉都好吃。首先准备一块洗净的五花肉，分成三份，放入到冷水锅中焯水，加入半勺料酒去腥，大火煮五分钟，然后捞出洗净，再切成薄片，放入到碗中，加入适量蚝油、老抽、料酒，抓拌均匀，腌制十分钟。然后准备好姜片、葱段、大料、花椒、干辣椒、小茴香、陈皮、香叶这些调味料，起锅倒入油，下入一把冰糖炒糖色，炒成焦糖色后下入腌制好的肉片，翻炒均匀，然后倒入开水没过肉片，加入调味料，半勺生抽，少量老抽调色，再加入半勺料酒，一小勺盐，一小勺鸡精，然后盖上锅盖，转小火慢炖三十分钟，炖至剩少量汤汁时转大火收汁。香气扑鼻的把子肉就做好了，看着都流口水，不腻还好吃。喜欢的朋友也赶快试一下吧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